持续带您关心台风康瑞影响南台湾的最新状况。那么，现在所在的位置就在垦丁的香蕉湾这边，可以看到呢，现在现场的风势真的非常大，在岸边呢，这整个阵风呢是相当的大，而且呢，在看到岸边呢，其实这个海浪呢，长浪现在是一波接着一波，海浪是不断的来拍打上岸，而且呢，打在岸边的礁石呢，整个激起的浪花可以看到呢，真的是非常的大。激起的浪花呢，其实呢，在岸边是已经可以呢，激起的水花是可以到岸上了。那尤其呢，在看到另一边呢，在这个海浪持续的来拍打上岸，那打在防波堤上呢，其实整个防波堤上激起的水花又是更加巨大了。那么预估呢，其实这个随着时间点越晚呢，这个康瑞台风的中心点越靠近台湾呢，这整个呢在垦丁这边的影响呢也会来更大。那么现在呢可以看到呢，在这边其实气象组整天呢预估在垦丁沿岸呢都会有5米高的一个浪。那现在在现场阵风也是非常的大的。其实，在香蕉湾附近的一个车站呢，在今天呢就已经测得了9级的阵风。可以看到现在强风不断的吹拂，然后伴随着这个岸打上来的一些雨水，还有打上来的一些海浪呢，其实呢这整个水汽都是非常的重，而且呢整个天气状况都是非常恶劣的。那尤其呢在附近的车站是测到9级的一个阵风，那加上强浪的一个拍打呢，现在在岸边真的危险性是有一定的，而且呢就可以看到像现在当雨势伴随着风势降下来呢，其实雨水也是快速的被风吹拂，快速的一个飘动，都可以很明显感受到呢，这台风的威力真的是不容小觑。尤其呢，这个岸呢，长浪的岸呢，也是长浪不断的一个拍打上岸。那么现在呢，在香蕉湾这边呢，天气状况呢，真的是越来越恶劣，所以要提醒民众呢，真的要特别小心。尤其海巡呢，也是持续在这里戒备，要防止民众发生任何意外。